刚刚看到更多。哦，进入了 Ben Pick 神从 Blue， 十王是百分之七十多半率，而 Deft 的老鼠也是成名已久了，天使加老鼠的体系是他们赖以成名的一个套路，而瞎子也是给了 Spirit 一些的重视。啊，两边 ADC 都是这场的关键，两边辅助也是同样很顶尖。黄星应该是现在欧洲仅存的不错的辅助之一了。大树，看到老树也笨了，光是自己这边蓝方就花了两个笨在上单的角色上面。对，这个就感觉补录不太想拿这种体系，因为他们自己是一个蓝色方嘛，然后他们把这两个办掉可能要尝试一些新的东西。我感觉确实尝试新东西，我认同米勒的看法，因为机会有点高。对上 Fnatic， 尤其看过 Fnatic 昨天表现之后，神童不露拿 Fnatic 来作为一个临场就试一些东西 O 不 OK 的一个打法应该是可行的。对，但以牵涉到说要不要去藏招，这个时候也可以用跟昨天一模一样阵容结束这场比赛也是行的。看一下三星不露这边首选会拿什么杰。哇，聊着聊着忘了大地的杰已经是放出来了。对的，大地对这个英雄是非常非常有自信的。亚索，大家都想看，啥都想看。对的，哎，我觉得杰吧，大地用杰的机会还是比较少的，亚索的话经常可以放出来。他其实自己也在考虑用什么秀比较好。杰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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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选选选，看大地笑成了这样，选选选选选，观众都沸腾了，我都沸腾了好吗？其实大家都在谈论飞和杰那个操的，但是可能在很多的观众眼中，大地才是韩国用杰用的最好的那一位，真正的火影。对，他是真正的火影。他在 Fnatic 脸色有点难看，脸色不是很好看，但没办法呀，你有点放的有点莫名其妙。最后一个螳螂，我觉得可以换给你。又选蜘蛛，又蜘蛛啊 ！CD 组都是蜘蛛爱好者。对的，这英雄现在就很捞。算了，我不想讲。哎，了解了解了。A B 组根本没有人爱选这个角色，好吗？他们选的有的时候都是些蜘蛛王，好吗？对啊，各种蜘蛛侠。这帮蜘蛛侠不要忽略改版，好吗？这英雄现在就那样啊，胜率0%，昨天0-4，啊，不是昨天啊，就是小组赛0-4。选了，对，0-4，0-4。你还选？哎，这场很有可能又输啊！我看到对方有一个劫，这拿房子，我要代表蜘蛛保育协会逮捕你！这真的是把蜘蛛选出来残杀，对吗？哦，这什么东西？龙龟 ？Spray 在瞎整，看他笑得开心，逗我们玩的吧？我就不信。哎，我觉得韩国这次他们选打野两次选到皇子是我没有想到的，因为在近期的赛事里面，欧京队伍已经很少选皇子这个英雄了。什么？但是他们更偏爱瞎子、螳螂。来，众所皆知，狮子。就众所皆知，皇子这个英雄在优势局的时候好强的，对，而劣势局的时候好难玩的。就这届其他位置，我倒觉得没有什么出入。就是这皇子这个点，我觉得需要中国队伍稍微提防一下。不，就告诉你，这自信的表现。自信，我们肯定优势局了，优势局皇子肯定好强了。而且我觉得他们如果说韩国队打韩国队的，他们不会选。他不会选，他不会选。可能这是为了应对整个的一个其他风格的一个尝试，我觉得。对的。那总好过选蜘蛛的人吧？啊，那确实是。就我们不太明白为什么会选蜘蛛，我们觉得他们先拿皇子。没了，我相信是不是都好一点。对对对，不，其实英雄联盟狮子狗也在啊。但其实狮子不太适合欧美队的打法和风格，皇子可能更好一些。欧美队缺那种果断强开而且全队跟上的打法。哦，狐狸、卢锡安、秒锁。那我相信有些人可能是有些观众，你可能是蜘蛛爱好者，然后你可能觉得蜘蛛在排位赛也还有他的竞争实力，但现实以比赛环境来说，这个角色就没有首选的价值，对，没有首选，就没有先选的价值，甚至在一个阵型中，他能够做到的事情是非常的少。他是一个属于可有可没的一个。对对对对，就是一个阵容，如果有他的话，看起来就那样；如果没他的话，好像也还可以。拿昨天的 Lance 的阵型来讲就好了，就是他现在伤害也不是很够了，就是他没有办法作为一个第三打点，然后呢 ，poke 能力也差，然后控制能力也弱，尤其前期弱的不行。然后逃脱能力也变弱了，就整个来讲，我简直要找不到优点。对，哇，这也是补录的成名体系啊！他们真的是没有暴露任何东西，这个就是他们春季在夺冠的一套阵容。
上单露露辅助娜美，然后 Deft 拿一个大腿，这个我觉得有点小看，就我们来说有点失落，就没有看到更多 的。不会啦，不会啦，可以看到大地的劫值会票价啊，今天买票进场观众这个是可以，对，笑着回家。这个阵容除了大地的劫，其他四个人我觉得大家已经看腻了，就老套路啊。看这边最后一个上单用谁去打一个露露，所以的话，兰博还在。哎，这场可以拿兰博啊，真可以。哎，这场拿兰博很不错，对方又是一个大嘴加皇子这种站桩型的团战阵容，兰博完美。啊，现在还大家还真的不爱办兰博。对，很奇怪的是胜率贼高，拿刀妹。他们这个上单好像兰博玩的不是特别好，所以对自己可能没什么自信吧。其实这个阵容拿兰博其实是挺完美的，主要是欧洲就不怎么选兰博，对他们也不爱用。刀妹目前在小组赛里面4-1，哎，还不错啊。那场就是刚刚那个 Wiki 的给的，这，那他的战绩有点接近兰博了，差跟兰博差不多。兰博好像也是只是输了一场，但兰博选上场率要稍更高很多。对，这两个英雄，其实他们参战的节奏蛮像的，就是。对，就是兰博有一个面具，有一个法穿鞋，然后刀妹也是，就那一波有三项，那一波特别强势。不，泰米点不太一样，就是说兰博在更前一些，对，早一点，然后六级的时候打龙好强的，打龙。这两个可以说是两种风格的典型代表，就一个是法系核心团战输出型的典型代表，然后另外刀妹的话就是 TP 支援，然后带线这种风格。上单 AD 对，都是属于那种上单非常能 carry 就不会打酱油的，对的，不会打酱油的人。不过我觉得以这局来讲的话，看起来现在神宗不露拿到他们的一个典型体系的话，我觉得 Fnatic 看起来不太容易。但我更愿意他选兰博的原因是因为，起码你在龙团的时候你会有非常非常大的优势，对，然后你有机会来滚这个雪球的啊。但是最后以刀妹来说的话，我就乐观度突然大幅下滑。我觉得有一部分的考虑可能是考虑到，如果后期杰去带线的话，这边没有一个人能够跟杰对线。如果说有一个蓝盾加一个三项的刀妹加一个忍者足迹的刀妹的话，是可以跟杰对线的。这个我觉得可能是他们选刀妹的一个原因吧。但他杰出了个耳语以后，然后就一套大板砍死的机会也是有。我定妞跑，我打过妞跑还不行。其实刀妹一v一还是蛮不错的。那要看刀妹的发育了。对，看一下这一场。也要看操作，那看操作也要看操作，要躲手里剑。好，来我们来看一下，就在这一场的小组赛，神宗 blue 对上 Fnatic， 蓝方的神宗 blue， 大地的杰，哎呀，有杰可看，真好。杰亚索这种英雄，大家都比较好，对的，都比较想看。玩的好的时候好看，就是飘逸嘛。最后大家都不喜欢看炸弹人啊、发条啊、泽拉斯这种。好，这边先插一个旗，补路应该是不打算主动换线的，他们有娜美坐镇下路，其实对上卢仙加垂直也不见得会落下风，而且他们下路两个人是对自己能力是非常有自信的。对的， Realist 当然也不会虚拟，对吧？毕竟我是号称欧洲羊驼。而且他们这个卢锡安加上锤石其实也比较强。哇，这个位置有点危险啊，可以上了。哎呦，看他一级学什么，学勾没勾到。没勾到。Oh no， 这一勾勾到的话。但点燃上了。Yellow Star。啊，这一勾勾到的话，狐狸直接接一个闪现魅惑，有机会的。对的。这勾勾到，其实按照他剩100滴血，勾到多点两下，平面就杀了，直接就杀了。什么技能都没交。这边真的是神，他就知道那个狐狸过不了，还闪现也没交，治疗也没交，亏哭了。好气啊，勾人打一波自己掉一个，对，好气啊，召唤师技能。那我明明是赚的呀，就为什么我人没杀掉反而我点燃交了，只能安慰自己导用早 CD 啊。真的啊，这个棋手 Fnatic 错失的一波可以大赚特赚的良机。哎，不过补录这边要换线了，主动换线了。他是以为自己交了闪吗？我们交过闪了，我们打不过。哎，没有啊，对面交了点燃者。这其实我觉得套路吧，套路喽。哎，自己是蓝色方，好像换线的没，应该还是觉得，就是说一级的时候也许不虚，但到二级以后要打赢卢锡安加锤石很痛苦。但锤石这边其实是没点燃的，我觉得就苦，不想苦，而且想压刀妹发育，只能推测以上原因。
压刀没发育，感觉可能性更加大一点点。对，啊，中路前面换血的时候，感觉打一打 PK 血量被压得相当低，而且搭在一级根本只有一个飞镖，为什么可以把他打到这么少血？我都看不懂。飞镖好准。对 ，PK 这边已经磕了一瓶药了，这边 Razer 在打第二个蓝 buff。这场我觉得有点稍微有点失望，没有看到两个顶尖下路的 AD 对决的，这样的话可能前期的节奏就会稍微慢一些。来看看到底打野跟上路会做些什么样的活动吧。皇子跟露露来到了上路，这样子的压制的一个等级不够的刀妹来说确实蛮可怕的。哎，你还要这样啊？现眼。先把眼睛通通布满，刀妹反正是不来线上。他现在来线上很有可能半路就被截到，被打出招式技能，然后下一波就杀了。这个小龙看什么时候掉吧，我觉得弗兰特如果这盘能把小龙控好的话，还是很有机会把这个。主要弗兰特找不到皇子，找不到露露就很烦，他怕被乱，不然早打了。应该是可以猜到了，对，我猜到就打了。因为露露已经去上路了嘛，那露露到二级他怎么到的？肯定是跟皇子一起打上去的了。今天对于大帝来说也是个复仇战啊，他去年就是被 KK 跟 Alex 两个人联手送出小组赛啊，对对对，所以今年是换了个队伍再来一次啊。这边在拉龙的仇恨打的还是比较安全的，但是卢仙不去打的话稍微有点慢，卢仙在线上装一下，那还是发育为主咯。这龙是四分钟，很辛苦，打了很久很久，主要是有点慢，这太慢了。不过总算打完了，也是从贼从 blue 手上抢下了第一条小龙，这带来后续的优势，就包括说你知道确切的时间等等的优势，对，是一个好的开始。对，但是上塔掉的未免有点快啊，这边刚才配合了路的一波，直接把上塔给拿下来了。三星 blue 可能想到我先把上塔尽早推掉，然后我去下路守龙，但是现在龙已经没了。 Fnatic 的推下塔进度显然慢了相当多，这一波还有三分之一皇子正在赶来，看卢仙的进度应该是点不完了。对，现在是龙换了一个塔，对于 Fnatic 来说我觉得还是相当不错。行啊，就塔只是时间问题，龙却是一个再生资源。 OK 的，好的开端就是有希望。 OK 的，星星喊话， KK 倒是被耗得有点惨。这一波哇打得哦，这个有防盗，那时间不太够，你看，对，而且有小兵挡住了，狐狸这边不敢发育。蜘蛛现在就是一阵尴尬，他就绑了半下，然后连爆炸蜘蛛都炸不到，那个一级的一简直就是没法干。对，对的，蜘蛛就现在这点，原本蜘蛛的角色就已经上去打一波没磨了呀，这一波就想把他打一打，然后等一下把蓝耗完就回家了。王子 EQ 上来，队友闪了一整排的撤退，把眼睛给扫掉，虽然没有能够 gank 成功，但起码扫了一个眼睛，又开始补眼了。现在 PK 找到一个回家的机会，他现在五级可以回家做一下装备，不过这里是想三个人保护把这个眼排了。哇，今天感觉欧洲的两个队伍在面对韩国队的时候，我觉得他们在前期打的还是比较的自信的。对的，这个还是值得我们学习一下，我们可能欠缺的就是这一部分。哦，这是 Dev 的一个，我觉得你说的有道理，就是无论如何你要首先要相信自己打的，要敢打。这个西式教育确实不一样，这个真的是哇，一波就打上去，五级不能打，哇，这样还是很痛啊。刚才大家这边完全就是因为要回家了，对，看你不爽先给你来一套，先来一套我再走。哎，刚才那个 Q 好准，我觉得他的看起来最厉害是他的 Q 好神准啊。妲己真的是火影村里的老大。现在蜘蛛这个角色，我觉得 Riot 现在把打野平衡在一个点上，就是说你出奇就是非得要非常严重的视野的失误，就是说真的被你绕后或者是完全没视野，然后我往前的时候我把技能用掉往前的时候被你切后才会被惩罚而死，而不像以前的盲僧跟蜘蛛是这样的，就只要你没看到你就死定了，呵呵。就如果我出来的瞬间你不晓得我要出来你就死定了，以前的蜘蛛跟盲僧是这样没道理，然后被这两只被现在被重削了以后，现在都要就是你要严重失误，比方说以杰而言就是影子丢掉往前的一瞬间没有后退的时候在非常前面的地方被绑才有可能会死啊。现在像他刚才那样，就是他已经丢完了 W， 他其实已经没有位移技了，但被蜘蛛远远的绑到也还不会死，
我觉得以前那个蜘蛛，它的网就是那种千年蜘蛛精的网，对对对对对，就网到你动不了了，有点痛啊。Relic 有一个十字镐，这个伤害还是打出来了。对，而且现在大嘴跟娜美都是没六级的，看 Spirit 这一波的过来，再卡一个视野，不过佩克应该看到他了，对，没勾，哎，没勾到，没勾到，后面有人传送，五级的露露，这波可能要卖一个人，但是刀妹也同时过来，看看锤石能不能在临死之前出一个勾，还不错，做的不错，但是中路这边也同时拼起来，佩克要被点下烫死了，想闪现过来换掉，小兵一下不攻，啊，打死了，电死了，最后一下换掉了，远程小兵立功了，对的，远程小兵立功了，小兵完成了助攻，啊，这波 Spirit 过来之后是没有捞到任何东西。这波两边打了一个五五开，但是在中路 PK 最终临死还是换掉了大地，同归于尽啊，还不错，我们刚刚都以为换不掉，对，还不错，但感觉是像刚刚像米勒说的一样，远程小兵立功了，因为看起来就那两下飘过来了，没错没错没错，我觉得大地看那两下也是很头皮发麻，对，除非我能一路赶过他然后跑回温泉，看这波是谁先动手的，先魅魔的、哦、打一套啊，那没魔了好吗 PK啊，有点怂啊！最后他刚刚这下点出来了吗？没有，没有，完全是给特写。不过这波两边都很精彩了。大地的话也是残血的时候完成了反杀。刚才因为是 PK 先动手的，所以 PK 想的肯定不是这种结局，他想的可能更美好一些。这个正是一句，就是说将军难免阵中亡啊，让我想到就真的是被小兵给捅死。这下两个人同归于尽，主要佩凯那一瞬间机不可失的判断并没有错，唯一判断错的是他没有拦，对，差一点真是一阵尴尬，而且佩凯这边也没有急着做护臂，直接1600硬刚，硬刚我丝毫不虚，因为他估计回家刚够，这两个人在干什么，互拆嗨，前期的失误，但是在 Yellow Star 比他还捞了一个状况下、哦、并没有怎么样，你看 Realis 这个出装很拼的，嗯，他直接花1000块钱投入在了一个攻速鞋上面，这个我觉得现在很少有 ADC 会这样做了，非常一般有1000块会出一个十字镐啊之类的，对，所以说他这一盘真的是跟 Depth 刚杀了，看这勾勾到了自行娜美，后面有人赶紧走，但是 Depth 这边做的很漂亮，他直接把这个点退了，一挑三，一挑三，闪现盖大招，两个人交闪现啊， EQ 挑起了耶斯拉，但这边的话 Spirit 的血量也不多，然后撤一下，杰也在往过赶，这一波看看狐狸能不能支援过来，感觉这两个人如果在塔下 TP 的话很有可能会没啊，没还好已经走了，大的是有大的哟，对，这一波应该PK是闪了很多的信号、啊、赶紧走，这边狐狸还是比较爽的，刚好一波可以耗点这个塔的血量、哦、二条龙就这样丢了，对的，打龙、哦、这个丢的亏大了，主要是因为在反蹲的情况之下谁先动手其实谁就比较劣势，我觉得这一波 Dev 的处理是很漂亮，他就在你打他辅助的时候他直接把你 ADC 点，主要锤石点勾到这个辅助娜美了，然后 ADC 肯定是想点娜美的，但是这边大嘴就直接把 ADC 点残了，就感觉一个人收退了三个人，出了一个跑速鞋来攻速鞋来说的话，他应该比较想要就比方说对线多推一点多捡一点兵，然后在对线的时候利用我比你高的跑速，虽然我手比你短但我跑速比你高，两下合起来我应该可以跟你对线追更久，又马上硬刚一波，这又一波打带被打掉半线，漂亮 PK 宝刀未老的感觉是有的，这个的狐狸还真的是宝刀位了，而且他狐狸给我印象很深的是他当时是出圣杯的，嗯，就现在好像大家觉得出圣杯没什么，但是当时出圣杯的狐狸很少很少很少。OK 打掉啊，漂亮，回家打掉一个塔。Rex 应该没有特别想打刚才那一波团战，或者是他刚好回家身上够1000，没办法，好多选手就各种出装到最后问起来都是因为身上刚好够这些钱刚够。又来了、哦、又来了，漂亮，这次是有机会的，后面有蜘蛛，哎哎、再跳一下，怂了，我 PK 真的好怂啊，这个其实、啊、你还有一下、啊、对，还有一段没有跳的，而且对方是没有闪现的、嗯、他觉得他跳最后一下的时候会被大地大招，但是你至少可以换掉他，而且就算大地这边大招的话他还有一发 Q 的，不过我是觉得我觉得是稳杀的，这波有点保守，稳杀是稳杀，但自己走不走得掉，然后后面跟进来队友会不会赔，对的，他不想一换一，我觉得全部送光的几率也有，就是、啊、等你队友，对，他不想一换一，然后等队友跟进来以后，如果队友也一起赔的话就看起来就很我看看这盘的狐狸表现很亮啊，对的，这两次我们看到的魅惑配合自己的这个技能打一套，就找的时机很准，对，
基本上没给大地这盘太多发挥空间。你看他现在补刀也被压很多，大地被压了20刀，大地一多解。现在 Fnatic 看起来在线上打得相当不错啊，三条线的补刀都是有优势，而且狐狸现在已经做出了中亚了。对，中亚已经出来了12分钟。对，而且中亚一出来，大力这边就打不过了，线上起码是打不过的。嗯，好，选手们又屠杀了一只眼睛，现场观众报以热烈掌声。而且这一盘 Fnatic 是一个双突进的一个阵容，没错，所以 Depth 大队不好活，对，很难打的。虽然他是有露露娜美，但是还是要给他很多的压力。三星 blue 这边好狡猾，看到狐狸中亚一出来赶紧换线。哇，上路这个视野是什么情况？就两边感觉在下五子棋一样。那我可以把你的棋子翻过来吗？那边、哦、不对，那边已经五星连珠了。就这一波是 Fnatic 给胜了，那个一路插进了对方的核心地带。但是如果你没有展开攻势的话，请问你要干嘛？哦，双方互相有相当多的眼睛的关系，同时也上演了相当多的猜眼。我听到现场观众一阵惊叫。不过说真的，我觉得新加坡的观众还是蛮嗨的。哦，我昨天有问，我昨天特地问了，因为那个嘛，我以前在那个 Garena 公司服务，然后他们总公司在新加坡有一些我认识的，有相当多我认识的朋友。我昨天刚好在会场看到一个我认识的朋友，我就问了他，我说，哎，新加坡观众好热情啊，我觉得气氛很好。就我去过看过那么多地方的比赛，我觉得新加坡气氛是相当接近欧美那边那种欢乐气氛。我说为什么他们没有特别对我偏好，感觉对每一队都加油。然后那个新加坡的那个我朋友就拍拍我肩膀说，因为没有新加坡队、啊。我就笑了。你要说你说的很有道理，我竟然无言以对。我就笑，有道理。他说：“哎，真那真是哦，上来直接打造一套 SOS 本身晕了一下以后，大家醒过来，被在一的第二下，但看起来没有什么问题。SOS 大招啊，这波我觉得主要是他没有大招，对，方面没有大招。他是不是刚哦，大招还在冷却，而且现在就是姐想杀他的话，就得趁这块杀了。如果待会他再出到三项加忍者组局的话，姐不一定能打得过他。对的，嗯。”而且三星 blue 这边只要看到狐狸他出了中亚之后，就马上把杰换到下路，然后大嘴和这边的娜美来到中路。我觉得这个刚好是避过了狐狸这一波比杰强势的时期。对，这个给杰偷到一个人头不太应该啊。对的，这个对于佩瑞来说也是比较的尴尬，比较郁闷。他在线上压得好好的，你那边偷了一个人头出来，有装备优势的杰的带线就很可怕了。再帮杰拿下蓝，现在大嘴的三项应该也要出来了，看他这波回家有没有钱，应该是够了。这波的话，他会超越 Regulus 的卢锡安很多很多很多。Regulus 这个卢锡安他又出了一个残暴，他这真的是打架卢锡安啊！装备好歪啊！这真的是他的大剑会出得很慢。就虽然我知道，像娜美他非常喜欢出妖梦嘛，就是他卢锡安非常喜欢出妖梦。很多人是会先残暴接妖梦，但是通常会先把大剑的装备做完。我觉得通常是不会出这个攻速鞋。对，这攻速鞋比较奇怪的。那你要是那种什么维恩啊、老鼠，你前面出个攻速鞋还可以理解。卢锡安真的不能算是一个很攻速的英雄。对，对的。你看对面的大嘴连鞋都不买，赤脚在走。Depth 也是相当实的，两个人对 ADC 的理解截然不同。对。不过我觉得是因为截然不同类型的 ADC 啊，也是英雄问题了。卢锡安现在确实也许攻速鞋我觉得不算太差，因为他手短必须用移速去弥补，这是实话。下一波龙团两边对于红 buff 这边的视野都是相当的重视，这波龙团看两边关键的装备其实都有了，上路的话差一个三项。看起来现在这个点上面 Fnatic 好像有一点找不到地方失利，双方就在亲眼睛亲的，哇哇哇，你们到底要盯到什么时候？两边叮叮当当的，过圣诞节吗？还有两个月呢，啊，还在闪点。其实双方因为视野都下得够多的关系，一直都有看到彼此，没活没一中，这一下有点贼，这勾的这一道的话就勾到直接秒了，大地也是有点过分。不过大地的这个 CD 起码要个16-17秒，有一段空档了，还有机会，还在插眼。目前是先走不落，视野稍微优势一点。刀妹现在已经把上路的一塔带掉了。这波神宗不露被逼的要打了，因为刀妹他解放了，他推我来上塔啊，被魅惑打。KK 又怂了，但是对方有娜美，现在刀妹把大招交了，我觉得这一波团战还不好说。闪现勾到 Spirit， 看露大招什么时候给，给了大招框的不错，不过还是要交闪现才能逃脱。而蜘蛛是沉浸到了小龙，
漂亮，这波 Frantic 打得还不错，赛德没有点灯笼，他直接徒步往回撤，这波 Frantic 已经很壮了，赶紧往后面退。对的，因为小龙打完了的关系呢，你看到 Frantic 毫不恋战，刚才那个阿离哇，后面两团大头龙的往后交，咻咻咻就飞走了，咻咻咻就对对对，他就大过去，然后打了一个 Q 的伤害，对对对，然后就直接往后面退。他后来还交了一个闪现一带 Q， 然后打完以后说啊，算了算了，我走了，龙打完了走了，筋斗云就走了。主要是因为这个时候又看到蜘蛛惩戒掉了龙。对对，直接就觉得这波主要还是锤石勾的好。对的，就他如果不勾那一下的话，三星 blue 是很有优势，他阵型把握的很好，他那勾是逼的黄子交闪现、哎、交大招了，闪过闪过。对的，而且黄子看到自己被勾了之后，就直接比较果断，你们要打是吧？我打，直接然后结果其实 Frantic 这边只是想要小龙而已。而这一波是拿龙又拿塔，所以这一波可能是赚的很多，赚三个外塔了。主要还是稍微有点神宗不露死掉位置啊，那下闪现勾被 Yellow Star 给骗了。 Yellow Star 第一个勾虽然没中，有点捞了，但是后面是有补回来，用他的表现把这个补回来。 FK 为了要清掉这团兵，连一都把他用掉了，反正附近他推估是没有人啊、事实上杰野确实是离他而去。哦，这场有种燃起来感觉。对，今天这两场突然让我就燃起来，就对对对，就打得有来有回的这种比赛，黄健翔又附体了，才是大家想看到的。嗯，确实我们可以从就这两个欧洲队上就学习一些的这种东西吧。就该怎么说？我觉得就是这样，就是说他们确实开场也有失误，然后也不是打得完全完美，所以跟韩国队分庭抗礼，也不是。只是他该做的事情做了，而且他敢做，就是说有一些东西大家都能做，他做了，但是我们没做，我们有点怕。哦，我就想刚才 Yellow Star 那个闪勾好了。对，换做是国内选手可能就不敢，因为你闪勾一没中就黑了。对，主要是有压力嘛，那大家都懂的。哎，这边要把眼点了，点灯走。重点是你不做，你选择你不做的选择是安全的，好吗？我就平平的勾，勾不到就算了，不会有人怪你。那你闪勾，你是要去背那个失败风险，很多人不愿意。哇，而且你看现在 Rex 这个补刀，嗯，就这盘线上 Fnatic 也是大优啊，每条线压40刀，有没有？嗯，这个还真的是不得不给个赞。对的，打的确实是很好，这盘 Fnatic。可是 Fnatic 的优秀在于打团的时候会不会再出现问题，尤其像卢现在手确实短啊，这场打到大后期的话。我的天，光是 Deft 那一只大嘴的 W 技能一开下去，他是完全可以免费多点你2到3下的。但是我觉得这一盘就阵容来说，我觉得 Fnatic 是不吃亏的、嗯、就他们有两个刺客来限制对方大嘴的一个输出，另外的话 Reckless 他是一个很跳的一个 AD。 喂这什么情况？左位置拿了一个水球，再被 EQ 戳起，哎呀，带回，哎呦，救了一下大龙，被大龙给打了一下，哇，这一下有点痛。想要闪现戳大龙以后闪现上墙石板，还是没有忍者足迹啊，他这个防装什么时候能做出来也是很关键，感觉没什么钱，现在比较尴尬，他装备像不像上一局抗寒前期先有点优势然后被单抓，希望他们不要重蹈覆辙吧。我觉得他们在台下应该看的也觉得哇 A 队这个地方如果我来处理的话我会处理得更好，所以说相信他们这盘应该会处理得更好一些，特别是视野方面啊，又上勾，哇，这一勾这一勾再勾到就要红了呀。不过这一勾勾到的话我觉得这边输出有点少，两大输出点都不在。对，狐狸现在刀妹跟狐狸都过来了，这边我带了一下下落，我狐狸这一波装备非常的好，非常的好，他现在这个装备能秒人的，而且他要进去卖他可以金身。哎呦 ，Yellow Star， 哦，不是，他刚才就这边是 Reckless 被点的有点惨 ，Yellow Star 给了他一个灯笼。对的。第二次手短英雄对上手长英雄，嗯，不过一见面就被点三下。不过下一波的话 ，Reckless 是有这个残暴加无尽的，他的装备要暂时是要领先一大嘴了，而且自己队友这边刀妹出了攻速鞋，大这胆子也是非常大，我觉得。攻速鞋大队，这。对，已经很少见刀妹出攻速鞋了。对的，他已经不把自己当成一个半肉型的上单，他纯粹把自己当成一个刺客。那必须要砍死那只大嘴，必须要那是他的任务。他砍不死那只大嘴。这个塔还有很多，但因为狐狸在下路，所以三星 blue 这边一直在找机会想 B 团。狐狸要切回来，时间点上面三星 blue 肯定估算相当准。对的。到底没有机会，没有机会 ，XPK 不能如愿的抓到中路。再来看一下大嘴这一波回家，大嘴这一波回家，如果有个小弯刀的话，对于 blue 来说就比较有利了。
啊，只有一个吸血鬼权杖。那下波团战的话，我觉得 Fnatic 还是优势。Fnatic 的装备也慢慢在很奇异的出装之后，慢慢追回来了。妖梦刀已经非常接近，然后无尽有了攻速鞋城堡。啊，狐狸也是差一点出到啊，妖梦，哎，妖梦出来了 ，Reckless。但这也代表他刚从基地里面出来，还要好一段时间。这一波团战，我觉得弗兰克还是有优势的，三十秒能打好，很关键了。还是得看锤石的勾，包括狐狸的魅惑。如果能够把路虎大招先逼出来，然后再去处理后续的局面，不要打一波，这种情况我觉得会比较的有利。狐狸要小心位置。哎，这个狐狸的位置有点哇，我逼大招了！哎呀，这个大招逼出来，对，点这个眼太亏了。哎呀，这个大招逼出来很致命，我觉得只是对方一个 Q 技能就把你大招逼出来了，这个可想而知。是有点伤啊，那没办法，你既然走位上面来讲，哎，弗兰克做的这个应对还不错。对的，既然我没大招，好像马上就能推掉了。漂亮，这个塔推得很轻松，差一下点出来，小心。那在这边还应该还有灯笼，哦，灯笼有点远，还在这边呢。直接开幽梦走。对，走路也相当快，这波抓得很漂亮。对，本来那个危机处理得很好，因为他如果在刚才那种狐狸没有大招的状况下面打龙战的话，哦，这个也很漂亮。感觉今天这个 PK 的这几个 E 真的是很准，对，但是打小龙，但是这波没大招，没大招还是要给，没大招还是要给。这波 Fnatic 不敢开，感觉要出事，魅惑没中要走了，赶紧撤，不要被娜美大招留住。小心娜美大招随时可能出来，王子也在虎视眈眈，看起来是没事了。看手短一点，被大嘴追着跑，最后还是靠着灯笼回到了中路塔下。对，这个塔是可以守的，差不多大招马上好，狐狸这边，而且他本身的明火下一波回家应该是有了。现在来说弗兰克还是有一个小小的优势，虽然人头落后一些，但是整个的塔的经济是拿了很多，而且局面上来讲还是比较好打。嗯，我觉得 Fnatic 前面虽然要把局势扯平什么的，但是攻势还是相当的不紧凑，尤其前面那个眼战跟韩国这边神宗 blue 互相插了一堆之后，好像就放弃，干嘛？然后他接下来入侵是没有的，而且你现在有下路作为目标，然后你有上路作为目标，但两路的基础兵线都没有带动。好，也就是说下路几乎在自己的一塔前，然后上路在自己的二塔前，这个基本兵线不带动的话，你永远都没有机会去碰到对方二塔，也永远没有机会展开下一波攻势。对的，而且三星 blue 这边给杰争取了非常非常多的发育时间，到现在杰他已经有了200多刀，其实跟狐狸的差距也不是很大了，而且狐狸在强势的时候他刚刚有一个小失误，所以等一下估计就只能和杰五五开了。还好他是有一个中亚，单打的话还是不虚的。现在你看他这装中亚明火的 AP 有点低，哦，到底得往后撤了，也应该是看到皇子了。中亚明火其实是一个打塔丢的中期的装备，塔丢的有点太轻易了，就大家好像都不打算来这个塔防守一样，白拿了。啊，蓝又没了，感觉 Fnatic 现在又有点梦游了。其他你看，现在刀妹在带线，狐狸在带线，然后这两个人在入侵野区。就然后丢了一个蓝，丢了一个塔，感觉又进入到少女盘的节奏了。对的，他们其实是为了防这个，就是防这个结单带，所以要把线都带好。但是这样的话，把自己套路进去了。就是他们现在其实打团是最好的。冲过来了啊！倒霉，而且这里看到对方这么多人，上路应该是可以推一个塔了，强推这勾，哎，被大招给躲掉了。但是大金这边还是很危险，明火上道，大招卢仙，漂亮，大招的人头。我看的话。没有办法，闪现 double kill， 这波打得漂亮，把对方中上都给清了以后，本来这个应该可以拿上中路二塔，而且转头看一下自己的血量，说不定他们还会直奔某个很大的大龙。这一波打得很果断，看到对方三人在下以后，上路立马开火，立马开火。老板们应该不会，这边应该不会再打了，不会打大龙。很自信，打了，主要是确不确定对方没视野，现在确定了，想要蹲一波。赌一波也是不错的，有机会蹲到没蹲到，两个现在都空了，不过刀妹这边可以赶过来，看这波还不好说，娜美的大招稍微撤一下，没有打到任何人，两个这边血量很差，被秒掉了，刀妹进城来到了哈特，这边的框在里面，自己也深陷困境，看看刀妹这边有没有闪现，哎，才可以拿到下一波技能，下一波技能了。哦，被 EQ 躲掉了一个爱心，这个追杀还行吗？随时给了灯笼刷了一下，哎呀呀呀呀，空了一个技能，啊，没事，杀掉，这一波可能还是赚大了。对的，几乎是打了一个团灭，空掉了。
刚刚这波埋伏实在太漂亮了，欧洲之光啊！这欧洲的打韩国队还真的是敢拼敢打，我觉得打得特别的果断，就他们看到一机会的时候，真的就立马就上了。这波蹲的不错，但是技能都空光了。对，技能空光了，但是没关系，我就是要上，就是要打你，强打。而 David 这边有点盲目自信，他觉得娜美大招可以帮他，但是他中了爱心，他中了爱心。哇，这个魅惑太漂亮了！刚才爱心我们确实没看到，第一轮的时候真的没看到，我想说、他到底怎么？这一局狐狸的爱心真的是命中率非常高。XPK 宝刀未老的感觉，而且我觉得一方面也是说大家是不是有点太看不起这些老将，所以上一集的 Frog 大家都看不起，对上一集的 Frog 我觉得大地他有一点轻视的啊，稍微我觉得这一盘普洛其实也不能说犯了太多失误，我觉得本来可以打得更好，本来可以打得就打得真的好，真的好。那他一些机会奇怪啊，我一球加大了，这一波狐狸跟刀没办法，但是有传送，有传送 ，Dev 的话也是惊了个呆，被勾到了啊！还好自己这边队友比较多。对的，狐狸赶过来，狐狸这个位置很致命，看晕了一下，被灭火，灭火直接秒掉。很关键，大地的话也是被打成残血，有机会，刀妹最后一发大招有没有机会？被弗兰克瑞克拿到人头，而这边皇子也是死在了自己的旗帜之下 ，Dev 在点，没有办法，五个人在打他。瑞克拿到一个双杀，这一波可以推高地，甚至是拿大龙都可以。这波我觉得推高地的好处很多的，拿大龙的话，准备一个眼睛，哇，又来了一个眼睛，好了一个眼睛，我们闪现夺冠水球，一杀不够 ，S， 这一波 S 下来以后要拿大龙了，哇哇哇哇哇，莫泰尼克要成为本届在小组赛里面第一个击败韩国队的队伍了吧？成功的队伍，现场的观众都沸腾了，这。我是觉得该怎么说呢，本来那个打的确实好啊，这个绕后，这一波配黑的绕后非常的漂亮，这个也是这边确实其实勾到了大嘴，但是没有打出特别高的输出， 对而且这个阵容确实对的输出有点，然后这个时候狐狸过来了，然后这下是冲上来晕倒，这而且这个爱心太漂亮，隔墙的，而且这个时候大地上的有点仓促，对这个上我觉得不太必要，最后被一下点死，不太理智了，我觉得他没那么，可以说这一盘 Fnatic 的优势是要比上盘和 Lance 还要大 的我感觉刚才那个地方就是 Pekka 的精准的判断也相当不错，因为主要说他刚才那个地方精准起来让已经拿到大龙 buff 了，是的，对拿到了，而且刚刚耶罗斯丹那个钩子太帅了，一万的优势，他刚才那个地方精准起来就完全，因为看起来那个时候 Deft 已经放弃，他觉得我逃不了，想换一个，我想换，但是精准打消了他这个念头，他只能就这样躺下。但是大家不还是得提防补洛啊，还是得提防补洛，补洛还是很有韧劲的。对的，我们先不要高兴的太早，不然等一下被打脸。他们在就是长毛，你在看下旁边吗？忍不住要转头看隔壁桌的，比较的沉闷啊那边，不如我们这边气氛这边欢快，突然嗨起来了。对。其实还好，其实我觉得我看他们也挺敬业的，我觉得这个是专业性。来，这强打这打没有任何的问题，因为塔的伤害不是很高，然后大龙提供足够的回血，这边好像可以把中路点掉，好，没有问题的。而且这一盘我觉得他们比 AD 处理的好，他们塔拿的非常的多。对，上一盘 Alliance 他们优势有，但是没拿多，没拿到塔。接下来逼高地了，所以要我们第二支打到高地塔的欧洲队伍飞韩队，我勾到了，勾到了。魅惑把魅惑给到，但是后续的技能不太够啊！哎呀，卢锡安要是大嘴就好了，直接点死了，那那个射程不太够，太远了。而且他们也不敢强打，还是要稳一点。这波 Regulus 开的比较晚，他这个没转好嘛，我觉得不太可能。卢锡安的转的很快啊。好，没关系，无论刚才那波是如何，这里耶罗斯稍微有点危险，不过没有人出得来，还可以，水比较多，而且有大龙 buff 可以回一下。好，小兵进来，小兵迅速的被清掉了，没有机会点塔。卢锡安终究他的比较一个弱势的地方就在于他点塔确实不强，手短。现在面对的一个问题就是韩国队的高地了，看看 Frantic 会不会成为。但 Frantic 这边的兵线也不是特别好，这个高地不一定能拿得下来啊。对的，除非是能够抓到三星布鲁这边有失误。这个高地怎么打呢？没过到，还是得靠三大控制啊！现在对看耶罗斯达能不能立功，或者是现在其实蜘蛛的一等级上来之后，他的控制时间是要比以前久的，所以说现在看大嘴啊！遇到大嘴有机会吗？大招先打残，打残杀不掉没关系，可以先打先打塔。大嘴这个时候顶塔回城了，对顶塔先把这个塔拆了。哎呀，不太敢上啊！
对方其实伤害已经没有那么大了。对，这个时候你让大嘴回去补了再上来的话，刚才那波就化为泡影了。哎，不过说真的，任何的这个大招好的还真快啊，就又好了。卢锡安大招转的，他马上又好了，他转的本来就快。啊，这波过来了，但 SSB 清兵的能力还不错，三大控制，锤石的高，蜘蛛的翼，这个他已经半血了，只要中一个，魅惑到了，有了，戴夫的直接秒杀，而且拉到了 Smith 往后撤。这个时候杰的血量也不多了，残血没有杀掉。三男的往后一撤，残血没有死，而这边五个人的状态还都不错，还可以顶着他来了，可以顶着他来，闪现高高了，露露没有来，大招直接灌在脸上，秒掉，发死的话也是难逃一死，难道这里是拿到三个人头，难成功的队伍了吗？我的天，有机会一波，有机会，杰没有大招啊。应该这个血量太残，应该不会，应该不想打，应该想要稳，应该想要稳，但是稳一点，但是刚才这个，哎 ，Deft 你怎么了 ？Deft 狂吃控制技能，对的，吃了三轮了，万磁的，对 ，Deft 今天绝对带磁铁来的，对的，这个不带上他各种吸技能，因为我之前觉得 Deft 的他的走位非常好，哎，这是你找死啊，想秀，找死啊，天哪，大弟。造一根 Reckless 一个输出过来就是一秒钟，就直接一秒就没了，直接刀锋一个E你就被晕在这边，直接到死，没有打出一发技能。神偷 Blue 的压力一定也非常的大，因为肯定他们如果这场输，他们成为第一支在整个小组赛里面落败的队伍的韩国队伍。对，看一下刚刚这波蜘蛛这什么情况？Deft 的这个位置，对不对？有闪吗？对不对？看起来是有，他是被爱心控到了。刚这波我不知道纳米的这个干锅是刚合的还是有了，当时干锅没给。可能是刚合的吧，有点惨，而且刚才直接给明火，确实要秒的。哇哦，一万，现在是一万加一路经济。对的。哇，这个差距要再翻就不科学了，不太容易。嗯。目前的一个状况 ，Fnatic 握有莫大的优势，而且只要能够稳扎稳打的话，理论上应该能从神宗 Blue 手上取下这一场的胜利，而神宗 Blue。将成为第一，如将有机会成为第一支落败啊，输掉一场比赛的韩国队伍。我觉得为什么我们这场这么开心的，或者说心情这么愉悦的，就是让我们也看到了希望。对的。我们解说，大家都很清楚，不要说解说，队员也很清楚，就韩国队的实力真的很强，观众也清楚，硬实力真的比较强，不是说什么就不是说我们就崇韩或什么，完全不是，对，就凭良心说他们就比较强，所以。如果你能够赢过实力很强的队伍，当然是觉得很开心。那虽然我们自己的队伍没有赢，但是我觉得是可以所有队一个思路，或者说一个希望吧。其实我刚刚这局的思路就是敢打。哎，这边要超级看、狐狸的位置稍微有点远，这波羊驼的输出打得还不错，但是还得往后撤了。晕是只是晕到一个耳抗，没有晕到羊驼。但是这波大地来的时机，这波有水晕没有关系，直接瞬间秒掉，漂亮！干锅再救了一下，扎上一口治疗，没有死。Reckless 证明了自己，而这边 XPK 姗姗来迟的一波的切入 ，Deft 被控到以后可以反打 ，SS 这个上的有点太冲动了，一换算是刚好被那个海啸跟队友给分开了，所以是一个人承受了对方所有的伤害以后，然后被打倒。那这一波来讲的话 ，Reckless 处理的已经非常不错，这一波做的也没有不好，大地跟 Reckless 都是极限操作，都是极限操作，对，大地做的也蛮不错了，也蛮不错的。哇、这一波丧失了一个机会啊，只能说，但是没关系，现在还有优势，还有一万多优势，因为经济差是比较大的，而且这一条龙我觉得他们是很稳的，因为他们说阵容只要埋伏就三个技能，你也知道谁来谁非常好打，对，神宗 Blue 控制很足，确实不太好打。小龙跟大龙的时间差只有五秒钟，小龙是Fnatic 的优先目标，先把 Fnatic 的先把龙给拿了下来，有没有机会？到底有没有机会？因为神宗 Blue 看起来并没有放弃这场比赛，而且刚才那一波在落后一万的状况下依旧打得不错啊、打得不错。只是现在打得已经没有办法把 Reckless 作为他输出的目标，所以对的，他没办法秒掉了，这怎么办？然后呢，阿里有金人。阿里有沙漏，现在是水银，待会儿还是没有做干锅，只能看 Deft 了。就像刚刚的那波打的，就先分割战场，让你们这边的人没办法支援到，Deft 可以安心的去输出。对不对？装备并不能算是特别好，关键他只有三项加破败，然后他并没有他待会儿幽梦如果能换一个这个三项或者这个红叉的话，我觉得就完美了。这个装备，我觉得做三项会比较稳，血量加一些。就更不可能被大地这边秒掉了。没事，反正他有那个头巾，
基本上大地怎么接就一套的伤害没有办法平平砍砍死他的话就不会死。后来要看了，因为大部分时候像大地刚才是一个人进场，你知道裸身进场，没有任何队友的资源，就是他就一个人冲上去裸身进场那种东西，这个也是要艺高人胆大，因为毕竟对面控制机还是多，他可能要默算对方控制机丢差不多他才敢。对，我现在在看 PK 还有这个 Yellowstar 的一个闪现都是已经转好了，没错，现在这一波我觉得对 Fnatic 来说还是很有机会的啊，下路的兵线也非常有力，我觉得现在可以拿龙了，打龙了，可以了，打龙了，打了，打了，打了，露露过不来，伤害还是很够 的，打得很快，而且蜘蛛和卢锡安都是从上面打得很快，现在 SSB 没让他们应该要放弃了，应该放弃了，他们好像并没有意识到，因为他们从上面意识到也来不及了， 对，无所谓，成功的拿掉这条大龙，反正已经是拿到这条大龙，再回家更新最后的装备，最后的装备，对，拿了大龙之后就没有后顾之忧，就可以直接从下面直接拆掉这个水晶了，哇，狐狸这四件套加一个大腰带五级装备太好了，对 Realist 这边应该是可以回家做出究极装备了，水晶刀这个时候不管是哪个位置的角色都变得非常难玩，就是在神宗 Blue 这边来说，不管是露露，不管是杰，不管是大嘴，都变得非常难玩，我觉得这一局三星 Blue 想翻盘真的要看 Deft 难，这一盘翻盘已经不太可能了，因为现在发现就是没输出了，就是你看这盘露的装备就这装备大概是20多分钟还有输出装备，现在没有任何输出，然后杰的话他只能去秒水，但是他的大招完全是被水银刀克制的，克掉，然后再我们再来看唯一的输出点 Deft 的，但是他这一盘面对的是刀妹、狐狸、蜘蛛三个人的控制连续的爆发，所以 Deft 的这盘你虽然说他现在这个数据不太好看，但是我觉得他这一盘面对这个阵容也只 能打成这样也只能做到这样了，对，这盘真的是其实缺的不是输出而是输出环境，不 Fnatic 现在要来展开比较好一点进攻，不要再给神宗 Blue 拖时间，只要不犯错我觉得这盘就是无论从输出点啊阵容来看的话都不可能输的这个阵容，对的，现在是全员集结要推下路，因为下路的水晶是裸的，对，没有塔，没有塔，这一波只要不分散站位，不要被先秒掉一个人就妥妥的可以推掉了，往前威力相当足的一个狐狸 Q， 高姐还出了一个大红药，最强一波带着春哥，姐先丢出他的影子，要来做 poke， 没有什么太大效果，出技能过后 W 要冷却，这时候不是姐的一个进场时机，对，先大招清下，大招先把前面的障碍物先清 掉，很轻松。现在不论是这哦，这个有点太保守了，我觉得可以中路直接倒过去，哎，一个哦，差一点 ，Oh my god， 这都还是比较极限啊，中路可以过去了，现在刀妹可以待在下路，然后直接从下路切过去，配合四个人推中，我觉得是比较合适的。他从下路把兵线带进高地，然后带到高度切进，哎，对对，但是他这个走位好像不打算走啊，他可能害怕对方直接抓一个人数优势，直接强开。我觉得也是可以吧，现在这种局面都怎么打都可以，可能哎呀没有什么机会，这样不太好上啊，现在觉得还是得从侧翼过来，侧翼直接配合兵线强行把这个四个人包掉会比较好，对的，拖一下等这边这个打法下路的兵线过来，他现在拖下路超级兵跟上路的兵线也还行了，对，也还可以，就也还行，就弥勒刚才讲的打法是一个，对，弥勒打法是很好的解，但他们现在用拖的多等一两波兵也还是一个不错的解，这时候一个大招是砸在 Dev 的身上，鲁西安把大嘴给打走了，还不错，可以拿了，可以拿了，没错，直接秒掉鹿大刀救下场，但是没有鹿大刀保护，大嘴也是没胆大气，鹿直接被秒掉，大招给了别人，大姐这边魅惑中了 double kill， Inspector 拿到一个双杀，这波闪现上来了一个 double kill， 打得非常的漂亮，哇 Fnatic 竟然还打算要推出去，转头推上路是要稳到不行的一个打法，好，没有关系，我们跟着 Reckless 来看破三路， Reckless 三枪顶了三只小兵以后，还有 Deft 在他面前防守， Deft 中一个 W， 血量掉得相当的激烈，剩下三个人到底守不守得住呢，还要30秒以前才找得到人，闪现刀锋，哎 Q 一减速了以后帮队友清出了空间，最后一路，最后一路破三路，世界赛小组赛事第一组抗寒成功的队伍居然是欧洲队啊，这盘必须给他们很大的掌声 Team Fnatic， 对，特别是 PK， 特别是 PK， 狐狸表现太棒了，没有问题，没有问题， Spirit
这三个人没有办法抵挡五个人的攻势，没有任何的机会了，没有任何的机会了。强行换到有金生啊，大嘴，你有办法成为人民最后的希望吗？没有，可以直接退塔就可以了。点完了珠宝，今年世界赛第一支打赢韩国队的队伍诞生了 Team Fnatic， 非常精彩啊！而且今天不论是 Lance 跟 Fnatic， 我觉得今天是。